各位喜爱萨甲运动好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今仔日是114年3月23日，南海萨甲协会以及新甲南联，咱2025年度春季海上竞赛继续来进行咱正冠第4关的赛程。咱感谢各位喜爱萨甲运动好朋友，准时来收看咱现场直播，来了解放甲的情形。好来，咱下面就先来报告咱本馆的基本资料甲天气。本馆放甲地经纬度，东经是117度45分，北纬是21度14分。空中距离到高雄港大约是300公里，到台南安平港大约是315公里，和咱比第3关差不多30公里左右。好来，下面大家报告大家关心今仔放甲地天气。今仔气候是晴天，气候是晴天，风向，风向是东南风，风向是东南风，风力无大，风力无大，只有4级。影今仔影也真平今仔影真平是小影。能见度咱今太阳公公也热连，分量也少，所以咱能见度袂歹差不多伫13公里左右。放甲地现在气温是23度，海水温度是24度，这是咱目前放甲地天气。后来下面咱就来看风向图，东南西北，东南风在东边甲南边透起的风，东南风，风力无大，只有4级，咱台湾这个位置。所以咱比赛甲要规划是顺风兼侧风，空中距离到高雄港已经来到300公里，到台南滨港是315公里。好来，下面就来看咱大新轮的卫星定位准现在的位置。好来，咱即摆就先来看咱大新轮的卫星定位准现在的位置。好来，顶管这组数据是北纬，现在是21度14分。好啦，咱正确位置是21度14分。咱纬度已经来到咱正确风角点。下面这组是东经，现在是117度46分。咱正确位置是117度45分。咱搁查小可咱拄啊剩后壁这小4点这跳过的是45都查小可这是咱准现在的位置，这正确风角点已经要重叠现在时间是6点46分，咱预测差不多6点48分，48分就来到咱正确风角点，这是准现在的位置。后来，咱即摆就对准的倒手边来进入现场。咱即摆来看咱倒手边放到人员准备情形。这是咱倒手边放到人员已经来上位因真早就来准备放假的事项已经来完成。后来，咱即话过咱准的正手边。后来这是咱准正手边放到人员甲看起拢完成放假前的准备事项搁10秒。5、4、3、2、1，放鸟！各位教友，南海萨甲协会以及新甲南联，咱2025年度春季正冠第4关已经来放假。咱今仔放假的天气袂歹所以咱本馆的参赛甲每只拢是咱的射击战将每只拢身经百战现在拢有丰富的经验已经快速来陪出咱放甲人。来，咱即换一个角度，甲看起来拢无拍箍直接就向咱东北边东北边方位来出路出去速度有够紧分正2-3军尔，每军拢飞到有够悬已经快马加鞭速度非常的紧已经渐渐来离开咱的视线咱一个放假都还未1-2分钟咱比赛甲全部已经拢飞伫放假地所以咱今仔日只要中度莫有气流的变化应该咱比赛甲应该会
真早吼，就有人来规范。吼，这是咱正手边吼成人的情形，互咱每一个放假人员吼，拢一定真顶真吼，一骹人拢要剩2-3遍，吼，愈到最后愈袂当来放松。所以因为巡了搁再巡，绝对袂使有任何招架吼，伫咱放假人内底。互咱正手边甲看起来吼，也已经来清好啊吼。互来咱今晚看咱倒手边吼，看成人的情形，吼，这是咱倒手边吼，放假人员甲看起来吼，共款拢来完成观人的动作啊吼。我目前甲看起来吼，全部比赛甲吼，今仔日拄好100%吼，连甲一只比赛甲吼，伫咱尊顶都无，吼100%吼，已经拢飞出吼咱的放甲地，互咱比赛甲吼飞出放甲地吼，放假人员也已经将咱来清好来关好，互咱今仔日直播吼，就到这先来过一段落，互咱感谢大家收看，吼，最后祝大家吼比赛甲会当早吼来规范，得到好成绩，吼，咱后第5关吼再见。